接着我们来看《论语》有关知对人、对语言的知，换句话说，这个知合说起来，对人的知，对他的言语的知。子曰：“可以言而不与之言，失仁；不可以言而与之言，失言。智者不失仁，亦不失言。智者在仁上没有知人上没有过失，在。”知言语上没有过失，那是有智慧的人。有智慧的人表达在哪里表现呢？在人上对人的知，在言语上对言语的知，那是有智慧的人的形象。那这一章里面叫可以言而不与之言，这个人可以跟他说，例如这个人是我请教的对象，我可以跟他请法，我可以跟他求学。我可以跟他切磋，我可以跟他请教，我可以跟他议论，能够充实我的学问，充实我的道德。结果我不与之言，我失仁，我失了我上求的机会，失了他提拔我的机会，他教导我，他射受我的机会，或者约着下话说，这个人我是可以提携他的，我是可以教诲他的，我是可以用言语上改变他的，改变他的生活作息。改变他的错误想法，可以让他从颓废到精进，他是可以被塑造的，或者他是一个人才，可以被我在言语上这个交往的，借着这样的交谈当中认识到他的，可以提拔到他的。结果因为我都不予置言，我就失了这样的人，失了我上求的这个。机会失了我下话的机会，失了这个人，这个人可以让我上求的人，我失了这个失了这个人，这个人是我可以度化他的、提拔他的、选用他的这个机会失了，没有比人上的失是最严重的损失。我们一般的损失会在财务上说损失，会在这个投资上说损失，但是最严重的损失就是。我失去了贵人对我的提携，我失去了人才对我的辅助，这种损失啊，是最严重的损失。所以有智慧的人在这里上是不会损失的。借着跟对方的交谈，我呢可以在观念上进步，可以在思想上提升。借着言语上的交谈，我知道他是人才，我可以来提携他，可以来禁用他。可以来跟他共事。好，那接着呢说，不可以言而与之言，失言。这个人不是我说话的对象，他不是我请教的对象，他不是我请法的对象。我跟他学，他是一个邪师，他是一个恶友。结果呢，我却被误导，我却被污染。所以呢，我是失言。我是失言了，言语上我失了什么失？我言语浪费了言语，浪费了时间，而且我失言呢，往往不弃机，不弃我的机，而且呢，或许我得罪了小人，我受到了侮辱，或者这个人不可以言，这个人不是我要教化的对象，我却一直言，那我也。没有办法度到他，或者我反而被他反唇相讥，我受了侮辱，或者我得罪了他，在言语上也浪费，在时间上也浪费。所以有智慧的人，他不会失仁，他也不会失言。他不会失仁呢，就是他不会失去提拔他的人这个善知识，他不会失去善知识，他也不会失去因材而教。那没有智慧的人呢？他会失仁，他也会失言。他在人上，他失去了机会，被提携的机会，失去了跟人家共事的机会，在言语上也浪费了言语，不契机，也受了侮辱，也得罪了他人。这一章里面告诉我们，有智慧的人要在言语上的知。要在人上的知，尤其在言语上能够
跟人相处，懂得跟好人相处，跟君子相处，这样的言语是最好的言语。反之，在小人这里，不要跟言语上不要有一个言语的交集，甚至是一个提膝的言语、请教的言语，避免受害，也避免受辱，是这一章的大意。